老板也太抠了吧。 Thank you.
啥礼物啊？送你个礼物，谢谢谢谢。你生日快乐，谢谢妹妹。哎，我是你的粉丝啊，我是你的粉丝。哎、啊，谢谢，生日快乐。掌声谢谢。大叔，我要送你女神节礼物，拿回去送给你的女儿或者老婆，好吗？谢谢谢谢，太感谢了。祝你女神节快乐。女神节快乐！我们还是住合隆嘛，吃个晚餐呗，挑一个好一点的店。哎呀，我说了把你吓到，我家里有个鸡场。你家有鸡场？是下午鸡场，我养了8000多只鸡。跟妈妈打个电话吧，跟她就是节日快乐嘛，然后回家睡觉，好累啊。祝大家女神节快乐，各位美女们节日快乐，永远18岁，越来越年轻。我们妇女顶半边天嘛，你们的心情好，跟我们那些妇女同胞们都准备好哈，谢谢。